大家好，欢迎来到听书学史。让我们利用每个人都具备的习惯这一主题来进行探讨。才能并非是上天赋予的，而努力也不应该是一种令人痛苦的咬紧牙关的过程。实际上，天赋和努力并非是少数人的专利，而是可以通过不同的方法被任何人所培养。这次我们将解读佐佐木典士先生所著的《我们是由习惯塑造的》一书。这本书以习惯为主题，探讨了通过学习习惯所发现的努力和才能的真正含义。作者通过实践习惯，感受到了习惯的潜力。让我们一起来探索吧。今天的视频内容如下：第一，解析什么是努力，什么是才能；第二，探讨如何通过习惯应对不安；第三，解释适度的幸福与适度的不幸的概念。这些都是与我们生活息息相关的重要主题，希望大家能够享受，直到最后。现在我们就开始吧。首先，我们将解说第一个部分。什么是努力？什么是才能？在这个部分，我们将依次讨论努力和才能的问题。让我们思考一下，什么是努力？您对努力这个词有什么样的印象呢？通常，努力这个词往往伴随着血汗这样的修饰语，让人联想到需要忍受痛苦。大家可能也会觉得，听到努力这个词，就会想到那可真辛苦啊。然而，美国职棒大联盟的选手铃木一朗却总是说自己并没有在努力。作家村上春树也表示自己几乎不做讨厌的事情，只是在喜欢的事情上稍微花点力气，这根本不算什么。从外表看，这些人似乎在持续进行惊人的努力，但他们自己却说没有在努力，或者说他们的努力根本不算什么。为什么我们对努力的印象与这些人真实的感受之间会有如此大的差距呢？这可能是因为努力一词包含了两层含义。作者建议将其分为真正的努力和忍耐两部分来理解。两者的区别如下：真正的努力是指付出的代价能够获得相应的回报，而忍耐则是指付出的代价得不到应有的回报。在日本，努力常常伴随着痛苦和辛苦的印象，这可能是因为我们常常在努力的名义下被迫忍耐。例如，如果你每天不情愿地去上班，这已经属于忍耐的范畴。如果付出的代价能够得到相应的回报，人们会更愿意主动去做。然而，当付出的代价超过了获得的回报，人们就会感到不情愿和痛苦。区分努力和忍耐的另一个关键点是，是否由自己选择。被禁止做自己想做的事，或被命令做某事，当没有选择权时，这本身就是一种忍耐和压力。大家可能都有过类似的体验。总之，真正的努力是为实现自己选择的目标所需的忍耐，而忍耐是指被迫做自己不愿意做的事情。我们能够作为习惯坚持下去的事情，通常是由自己的意愿决定的。人们常说，喜欢的事情更容易坚持，即使在面对困难时，也是因为我们自愿选择去做。忍耐就像是不断攀登一座没有顶峰和下坡的山，永无止境。而努力则不同，即使有困难的时刻，也能获得与付出相称的回报。例如，为了健康，每天步行30分钟，或者早起利用早上的时间学习。这些自我决定的事情，在习惯化的过程中，可能会有一个忍耐的阶段。您可能觉得付出的代价超过了回报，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容易半途而废的原因。然而，一旦突破了这个忍耐的阶段，就会进入到努力的区域。在这个区域，行动不再只是痛苦的过程，而是能带来许多回报，使其成为一种可以持续的习惯。大家明白了吗？这确实是一个很好的见解。很多人都有这样的经历，想要通过自己的意志选择一些有助于自我成长的行动或实现目标的行为，但最终往往坚持不了3天。原因在于开始时我们不熟悉，也不习惯于持续进行这些行为，因此需要忍耐。你是否意识到这一点呢？如果在忍耐阶段就放弃了，就什么也得不到。而在忍耐的尽头，等待我们的是努力的区域。比如雄心勃勃地决定每天早起1小时学习，但3天内是不会见到成果的，因为这还处在忍耐的阶段。然而，当你每天坚持做一件事，经过1-2个月后，逐渐会看到成果。
开始获得回报。此时这件事已经不再是忍耐，而是变成了真正的努力。因此，当你想要坚持做某件事时，不要在最初的忍耐阶段放弃，因为在忍耐的尽头等待您的是回报和努力的美好阶段。如果能提前认识到这一点并坚持下去，我们就更容易持续进行想要做的事情。接下来，让我们探讨一下才能。一般来说，人们认为才能是先天具备的，与遗传有很大关系。天生有才能的人和没有才能的人是被区分开的，这似乎是不公平的现象。然而，为什么那些被认为有天赋的人，常常会表示自己曾被他人认为没有才能，甚至自己也这样认为？事实上，许多被视为天才的人都一致认为自己只是凡人。比如，查尔斯·达尔文和爱因斯坦都曾表示自己并不是天才。如果达尔文和爱因斯坦都不认为自己是天才，那么究竟谁才是天才呢？他们并不太在意自己是否与众不同，但对科学有着持久的热情，这也是他们的看法。他们并不觉得自己特别出众，但认为对困难问题持续不断的努力至关重要。那么，才能是与生俱来的，还是后天培养而成的呢？或许后者更为可能。让我们引用社会学家丹尼尔·卓布里斯对长期研究优秀游泳选手的观点：最出色的表现是无数小技能和行为的积累结果。运动员所做的事情并不特别，也没有超凡之处，而是通过持续不断的积累才达到了卓越水平。这是他论文的一部分，但这似乎是理所当然的。毕竟世界上最终获得成功的人都是通过坚持不懈的努力取得胜利的。人们或许期待更加刺激的解释，比如一切都由基因决定，但实际上最终获胜的都是那些持之以恒、坚持不懈的人。然而实际情况是如此普通，通过持之以恒的努力和习惯，才能逐渐培养出来。当一个人坚持这种持之以恒的习惯时，却看不到结果时，他们可能会认为自己没有才能，或者只是普通人。尤其是当结果不够明显时，人们可能会觉得无法与天生的天才相比，而选择放弃。尼采曾说，当我们看到完美无缺的事物时，我们不会去思考如何变得像那样。如果认为天才是神秘的存在，那么与之相比就不会感到羞耻。那个人是超凡脱俗的，并非我们可以比拟的。我们使用天才这个词，并非为了称赞某人，而是因为我们想要将他们与自己区分开来。这样做是因为当我们看到自己无法与之相提并论的能力时，我们更愿意相信这是因为我们自己的努力不够。这种想法会让我们感到安心，因为我们相信在持续努力的未来，才能是可以获得的，而不仅仅是一种与生俱来的天赋。确实，只要持之以恒的努力，谁都不可能变得像天才一样。就像我们划分了忍耐和努力一样，我也想把才能和感觉这两个词的含义区分开来。才能可以分为加法和乘法两种，即使经历相同，有些人只能通过加法方式逐渐积累经验，而另一些人则像乘法一样快速取得成果。作者将这种差异称为感觉。下面是感觉和才能之间的区别。感觉等于学习速度，才能等于持续努力所产生的技能和动力。例如，有些人能够迅速掌握运动动作或外语，这些人就可以说具有感觉。具有感觉的人，相对于付出的努力所获得的成长比例更大。然而实际上，即使没有感觉，只要坚持不懈的努力不放弃，也有可能最终达到相同的技能和能力。吴景壮曾说，谈到才能，最好是在超越自己的努力之后再谈论。通常我们在接近极限但尚未达到时，为了放弃挑战而使用才能这个词，认为自己没有才能，因此放弃。每个人的感觉和极限都不同，但才能并不是与生俱来的，而是通过持续不懈的努力最终形成的。希望大家不要忘记这一点。虽然有人会说才能与遗传有关，但是当然这种影响是存在的。同样，人的成长环境也会产生影响。如果家族中有专业人士，那么当您决定选择这条道路时，与一般家庭相比，您可能会遇到更少的反对。家族中有这样的人会给予您自信和支持，
认为自己也能够做到。关于是遗传还是环境决定了一个人的问题，学者们长期以来一直在讨论，但现在这个问题的答案已经基本明朗了。加拿大心理学家唐纳德·赫普对于遗传和环境的问题给出了这样的回答：决定长方形大小的因素，就像是竖边和横边的长度一样，二者都有其影响。正如大家都知道的著名角色史努比留下的经典名言：人生就像是一场扑克牌游戏，您得到的牌可能会受到感觉和遗传的影响，但至少在一段时间内，你应该有权利交换其中的一些牌，就像玩扑克牌一样。因此，与那些认为一切都取决于遗传基因，从而选择放弃的人相比，那些相信自己有改变余地的人可能会取得更好的结果和发展。这是因为习惯的持续努力会带来更好的结果。这位作者的观点在《心态决定成就》等研究中也得到了验证。有些人认为所有的能力都是与生俱来的，后天无法改变，而另一些人则相信通过努力和成长可以改变自己。事实证明，后者往往能够取得更为突出的成就和更大的进步。作者认为，拥有一种被称为成长型心态的心态至关重要，即相信自己可以通过努力成长和改变未来。这种心态将决定着我们未来生活的巨大差异。每个人内心都有一位自我评判的裁判员，而这位裁判员的严格程度因人而异。对于作者来说，如果自己无法坚持已经制定的习惯，就会感到沮丧，这可能是裁判员评价严厉的表现之一。然而，往往那些很快就会感到沮丧的人，也是对自己期望较高的人。当达到习惯并得到裁判员认可时，最大的回报可能是自我肯定感。另一方面，也有些人即使看起来并没有出众之处，却始终保持着幸福的笑容。对于那些已经满足于自己的人来说，可能并不需要告诉他们去培养良好的习惯或努力奋斗。例如，即使不能早起或进行锻炼，只要感到满足和快乐，那也是很好的事情。人们需要对自己的积极评价和信任感，对自己能力、价值和价值观的肯定和信心，即自我肯定感等。接下来第二部分，我们将探讨如何通过习惯应对不安。每个人心中都会存在着一种情感，那就是不安。作者表示，通过每天感受到进展，已经学会了与不安相处。例如，作者感到不安的时刻是在一天结束时，没有完成有意义的工作而浪费了一天的时间；或者当看到银行账户余额减少时，并不是因为客观问题，而是因为自己当天的行为或工作表现暴露出来。例如，在节食期间，明明坚持了制定的习惯，努力运动，并且注意饮食，但第二天体重却增加了。在这种情况下，完全没有必要感到沮丧。只要你认真地做了应该做的事情，即使结果没有如愿，也不要感到自责。你已经在试图朝着好的方向努力了。重要的是要意识到，失败并不等同于无法成功，每一次的挫折都是一次学习的机会。那么，真正应该令人沮丧的是，体重增加了，却没有采取任何行动的情况。只有当你意识到自己没有尽到应该做的事情时，才会真正感到沮丧。此外，不安和烦恼也是一种心理问题，取决于您如何看待它们。它们可能源自于对未来的担忧、对自身能力的怀疑，或者是对周围环境的不确定感。实际上，不安是人类所需的一种情感。如果没有不安，人们可能会毫不顾忌地采取冒险行动。正是由于有了不安，我们才能够制定计划。比如，疼痛虽然令人不快，但它提醒我们不要让疾病加重。疲劳表示一天已经充实度过，并且告诉我们取得了一些成就。这两种感受和不安、烦恼一样，都是必要的信号。过度的不安是不好的，但适度的不安则表明您站在成长的位置上。然而，不安并不会带来愉悦。为了有效地应对不安，建议您做自己应该做的事情，也就是坚持好的习惯，每天从习惯中感受成就，您就不会陷入物质上的烦恼，从而更好地面对不安。因为不安是对未来的担忧，而只有在珍惜当前的过程中，我们才能拥有美好的未来。通过坚持良好的习惯，逐渐积累每一天的成果，
未来就不会变得奇怪。习惯的影响不仅体现在早起或锻炼等生活节奏方面，而是贯穿生活的方方面面。我们的心理也是如此，习惯构成了我们的心理。例如，人们在说话时往往会不经意地使用一些短语，这些都是习惯的体现。比如，随着年龄的增长，人们往往会养成表达感谢之情的习惯。作者在书中分享了一个小学生下车时向司机大声说谢谢的故事。这个场景让作者感到非常愉快。作者认为，表达感谢之情会增加司机工作的乐趣，于是作者决定跟着孩子们一样，在每次下车时都说一声谢谢。但当作者第一次这样做时，因为其他人很少这样做，他感到有些紧张。然而，随着一次次的实践，感谢的话语逐渐变得自然而流畅。换句话说，这成为了一种习惯。这表明，当我们改变心态时，态度就会改变；态度改变后，行为就会改变；行为改变后，习惯就会改变；习惯改变后，个性就会改变；个性改变后，命运就会改变；命运改变后，人生就会改变。这正是印度教的教义。这个小故事恰好展示了通过改变心态来表达感激之情，最终改变命运的过程。改变习惯也将改变个性，这一点也是毫无疑问的。您擅长在公众场合演讲并表达观点吗？我想大多数人可能并不擅长，但实际上，人们真正不擅长的，可能是在被突然要求对一些从未考虑过的问题发表评论时。即使是很智慧的人，在这种情况下也可能会支支吾吾。能够迅速说出话来的人，可以说是他们的思维已经被习惯所塑造了。有些人可能没有能力在瞬间详细考虑所有选项并做出最佳选择，但通过习惯，他们可以迅速做出选择。多次重复选择形成的价值观会在几乎没有意识到的情况下指导选择。如果一个人相信自己选择的是基于自己信仰的最佳选择，那么无论结果如何，他都应该能够接受。例如，作者通过持续思考自己的日常节奏，形成了习惯性的思维方式。成为极简主义者后，他意识到在当今社会相信少即是多的价值观。他发现失去了某些东西，就会获得其他东西，反之亦然。从这里，他学到的习惯性思考方式是通过质疑自己所没有的东西来思考自己所获得的价值是什么。例如，看到在公园野餐的幸福夫妇和孩子，单身的自己可能会感到一时羡慕，然而同时也会意识到自己所拥有的幸福和自由的巨大价值。重要的是每天都去执行，而不是不断的思考何为重要之事。这即是思维的习惯。俗话说，一个人就是他一天中所思考的内容。这意味着一个人所思考的一切都将逐渐影响他的个性。大脑会持续受到所思考和所见事物的影响，从而塑造我们的习惯。最后，我想解释第三部分所谓的适度的幸福和适度的不幸。有时看到那些无法行动或工作的人，会让我们感到心痛。然而，如果缺乏自我肯定感和自我效能感，仅仅沉湎于懒散或享乐的状态，实际上会非常痛苦。另一方面，即使那些表面看起来光鲜亮丽的人，背后也可能在苦苦挣扎。虽然从收入或社交圈中获得的回报看起来可能很丰厚，但这些人所付出的努力也是艰辛的。他们还承受着各种压力。例如，当被问及像铃木一朗这样的球员是否会选择相同的道路时，他可能会回答不要。因为即使取得成绩，也可能被视为理所当然，甚至到了年老保持相当的实力时，也可能被视为理所当然。因此，像铃木一朗这样的人可能会感到获得的回报越来越少。职业棒球运动员可能会陷入药物依赖之中，或者无法抵抗兴奋剂的滥用。成功的政治家或商人也可能会卷入丑闻中，这样的新闻我们经常听说。人终究是人，然而人们常常期望自己能够像那些立即采取行动或者成功的人一样，在24小时内保持意志力并且完美无缺。他们希望自己可以时刻保持高效率、高产出，不受外界干扰，不受情绪波动影响。然而，这种期望往往过于理想化。
忽略了人性的复杂性和生活的不确定性。实际上，没有人能够做到这一点。意志力和情感是相互关联的，没有人是毫无情感的。此外，人类无法永远持续享受到某种获得幸福的感觉。进化心理学家丹尼尔·戈尔曼用以下比喻来解释人类的这种行为习性，就好像一个人觉得自己的生活就像是在一个草莓田里，虽然他很喜欢这个草莓田，但是他总会想着对面可能有一个好的捕鱼场，所以即使有了草莓田，他并不会满足。虽然草莓田可以让他生活的不必为了生存做其他事情，但是人们并不能仅仅因为这样就感到满足，因为当他过度评价手中拥有的草莓田时，如果环境发生变化，他就可能无法生存下去。人类天生渴望寻求新事物以求生存，这是我们的本能，驱使着我们。无论处于什么样的环境，每个人都会感到厌倦。因此，对于烦恼和不安，我们应该将其视为人类天生具有的机制，而不是将其视为自己的问题。让我们以一种即使与不安和烦恼为伴，也能和谐相处的心态来面对它们吧。要与不安和烦恼和平相处，继续坚持习惯至关重要。我们刚刚在前面的2点中也学到了这一点。此外，即使一个人取得了巨大的成功，下一个目标出现时，他也会急于再次取得成功。即使取得了成功，他也可能会感到略有不足，然后试图朝着更高的目标努力。这种追求会导致人们不断累积自己的满足感，不再过多思考幸福究竟是什么。当一个人拥有充满爱的亲人和志同道合的朋友，能够安心的入眠，享受充足的睡眠和美味的食物时，他会感到一定程度的幸福和满足。开始养成习惯时，作者曾经对痛苦和快乐有过这样的想法：首先是痛苦，然后是快乐等于努力，接下来还是快乐，然后再次是痛苦等于成果。然而，随着习惯的继续，他发现这种暗淡的定义变得越来越模糊。在努力中当然会有痛苦，但一旦完成了这些行为，就会感到满足。通过反复这样做，他开始确信，只有在现在感受到痛苦后，才能获得后续的满足感。继续这样做后，他开始发现，在现在的痛苦中，同时也存在着快乐的感觉，或者说，他开始感受到了一种同时存在痛苦和快乐的心情。在努力中，人们普遍认为痛苦越大越好，但是如果试图通过竞争来超越痛苦，就可能获得更多的快乐。换个角度来看眼前的痛苦，也许可以以前所未有的方式看待它。因此，现在可以将痛苦视为伙伴，而不是敌人，一起共同面对人生的挑战。当我们开始将痛苦视为一种必然的伴随，而不是阻碍或敌对的存在时，我们就可以更好地应对它，并从中获得更多的成长和启示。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在下次的节目中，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